Hello，我香香，今天来改装这个卡丁装甲车。护具升级到满，刹车我也改过了，然后排气管，不，引擎，然后排气管。Take your time, I've got all day. 换一个好了，整流罩，用原厂的，这样子我比较可以改颜色。喷漆，换一个。What y'all thinking? 来个金属色好了。可是又感觉太暗了。珠光色呢？不行。亮金属。Decisions, decisions. 哦，还是这个好看。Now she looks pretty, but not in like a girly way. 副色调好像就前轮跟那个侧边而已，那就配合橘色吧，这样有渐层的感觉。That is hot, if I do say so myself. 马鞍包原厂是没有了，这次就不要好了。变速箱最高的涡轮，You got some sweet wheels. 没了。Later. 哇，怎么看起来全部都黄色？换个颜色好了。Sup, Prez? What you need? How can I help? OK，来起证一下我的载具。哦，这台可以加速哦。哦，哇，飞出去了！差点看到我的南半球。哈哈，翘孤轮，
加速！哇，撞坏了！加速超快的，我就感觉他很笨重。事成完毕，喜欢我的影片啊，记得分享、按赞哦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